老师为什么说你们两个在课堂上睡觉？天天都这样，咋睡啊？你说。小朋友，我告诉你一个秘密，你把它抬出去给扔了，晚上你就可以好好睡觉了。你俩有啥办法吗？这还需要啥办法呀？小弟弟不是解决了吗？爸爸一打呼噜就给他一巴掌。你干嘛打呼噜呀？人家都睡不着了。谁打呼噜了？你我打。就你打的，你还狡辩是不是？我都听到了。我找到我们家有这个贴了，要不要给他贴上吧？好了。对，这样也行，给他贴上，他就再也不打呼噜了。哈哈哈。这是什么情况？你是在吹气球吗？完了，现在取不下来了，那该怎么办呢？那你在打呼噜，下次还看你打不打了。这位妈妈，你好坏呀，胡子都让你给扯没了。